队长，猜猜我带来了什么好消息？快说！实验啦！水晶实验进展得很顺利，已经实验6785次，估计再实验上百次就可以成功了。到时候第一时间通知你。山多拉陛下，你好，潘多拉，我就是来问问，陈俊作为新任统治者，还没有选定导师吗？陛下的导师和副官使徒目前忙于恢复母星，预计7个西陵周期后开始导师工作。投降的敌人，不明能量属性，信妖虚腹中。是实验能量。有种不祥的预感。全线主确认，通灵信招启动。这不就和大学生活彻底告别了？陈俊陛下，再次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山多拉凯尔威尤拉西斯，西陵帝国的。别废话了，到底叫我干嘛？简而言之，就是让你在这里按个手印。我会好好教导你的。